电影，我是你们的空姐，请各位乘客系好安全带。今天给大家分享关于神秘博士发现了一个女孩被外星人控制变成了宇宙飞船的故事。神秘博士，神秘博士是时间的控制者，他跟普通人类的身体构造不一样，他比正常的人多了一个心脏，而且他还可以重生。虽然都是有期限的，只能重生12次的样子。博士现在是大学任教，因为他高智商，什么都懂，所以当老师是博士的强项。在这里，他非常喜欢一位他的学生小黑，因为小黑总是很认真的在听博士讲课，还对此进行研究，所以跟博士接触的机会也挺多的。小黑其实不是这所大学的学生，他只是这所大学食堂的打饭阿姨，出于对知识的热爱才想学习。小黑在这里有一位好朋友小金，他发现小金跟以前不一样了，经常一脸惆怅的样子。在小黑的不断追问下，小金带着他来到了学校教学楼后面的空地上，空地上有一滩水渍，小金就这么盯着水看了很久。后来小黑还发现了小金经常来这里盯着水看，而且这里的那滩水根本不会干涸。一天，小黑发现小金不见了，他下意识地来到了这滩水的面前，结果把小黑给吓死了。原来消失的小金被困在了这滩水里面，而且表情还十分的狰狞，这让小黑有点不知所措了。于是他带来了博士，见过世面的博士就是不一样，博士一眼就看出来这滩水是一个有机水，能够学习别人的动作。但目前博士还没有什么办法可以对付这个怪物，所以小黑只能回家了。在回家的路上，小黑居然偶遇到了浑身湿漉漉的小金，小黑非常的害怕，所以赶紧跑回了家。但小金的身体却变成水跟了进来，还从地板里冒出来，看着很吓人。小黑没有办法，只能向博士求救。博士到了小黑家，发现小金还是想要把小黑给杀掉。博士赶紧带着小黑逃跑了，带他来到了一个控制时间机器的房间内，带着小黑穿越到了未来的世界。这简直就是真人版的小叮当嘛！但是小金也赶了过来，小金就这么一直跟着博士和小黑。作为当事人的他也不明白这是为什么呢？只不过博士发现了小黑竟然可以跟着自己一起穿越。随后博士还发现了一直跟随他们的小金对小黑没有恶意，并没有想要伤害小黑，只不过小金被外星人发现后就被做成了宇宙飞船。现在的小金是来找小黑告别的，随后小黑就跟着博士做事了，成为博士的助手。这部电影告诉我们，知识就是力量，好好读书也可以改变自己的命运。同时闺蜜是无价的，平时也要关心一下她。好啦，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看了我的视频就是我花果山的猴子啦，点赞加关注，来我花果山不迷路。